被鹈鹕灌顶是种什么感觉？看起来还挺兴奋。一般动物要吃猎物，都要上下打量一番再动嘴。鹈鹕绝对是二班动物，根本不信眼见为实，喜欢张开血盆大口，亲自丈量。水豚胖嘟嘟的，一定很好吃。两只鹈鹕合作，前后夹击，上下左右前后头臀，反复丈量，好像有点难以入口。鹈鹕与金头鹳并称鸟界哼哈二将，他坚信狮子大开口，万物皆可吞。长颈鹿、狗熊、小孩都遭受过他的毒嘴，就连小猫小狗也不愿放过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平时吃鱼的鹈鹕这次终于开荤了，一口抓住了鸽子。走兽吃不了，飞禽总得尝尝鲜吧。只是脖子太细，仰起头几次都难以下咽。到嘴的鸽子不会飞了吧？鸽子还在嘴里挣扎。同是飞禽，相煎何太急呀！鹈鹕可不管，继续摇头晃脑抖脖子，总算把鸽子吞进去了。可惜费了半天劲，还是没尝到鸟的滋味，因为都是带毛生吞。